我养我的地方叫北京，哭我笑我的地方叫北京，玩我闹我的地方叫北京，走过的路过的这里是北京。有朋自远方来，先摆上一桌，这叫接风。您要是真够意思，这杯可得喝干净，有理有面，这个咱的一贯作风。扯着天南地北的国家大事，其实就是助兴，手头再紧也不会当着外人面哭穷，死要面子活受罪也不是搁谁都行，不打不成交，这儿的人吃软不吃硬。